1、2、3、4。你讲海风寒，海涌足大。你讲感情也已经起变化。离开这，要去倒市别位大。离开我，将缘分切两半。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教唱的这首歌是杨泽先生的新作哈，这个是《王金托海郎》。我们来看一下，作词是洪金生，作曲呢是洪金生先生呢和林嘉怡两位合作的作品。这是一首4拍子的歌曲，就是一分钟，那个一个小节呢有4拍了这是速度呢是70，一分钟有70拍。这是一首D minor的歌曲D minor 看一下最后一个音确实 D minor 最后一个音是拉换句话说呢，我们找到 D 的这个音，我们要唱它什么？拉拉嗦发咪咪，来咪。你讲海风寒，咪哆瑞哆啦哆啦2、3、4。咪哆瑞哆啦哆啦2、3、4。你讲海风寒，海涌足大。这一个呢哆瑞哆呢海寒跟海的这一拍呢是一个两头短中间长的切分音，哆瑞哆哆瑞哆哆瑞哆。好，后面这个哆啦哆哆啦哆，把它连起来，哆瑞哆哆啦哆啦。你讲海风寒，海涌足大2、3、4。哆啦啦啦嗦咪2、3。哆啦啦啦嗦咪2、3。你讲感情也已经起变化2、3。你讲感情也已经起变化2、3。咪嗦啦2停，咪嗦啦2停。离开这，啦啦嗦咪嗦咪，啦啦嗦咪嗦咪。要去倒市停别位大，要去倒市停别位大。这个别位的前面要停半拍这个要去前面也是停离开这停，要去倒市别位大。这个地方停，大家要注意一下来，过来离开我来。拉哆咪瑞哆瑞咪啦啦2、3停。拉哆咪瑞哆瑞咪啦啦2、3、4。来，离开我，将缘分切两半2、3、4。离开我，将缘分切两半2、3停。唱到这里呢，主歌的这个第一段呢就唱完了来，我们把它连起来唱。你讲海风寒，海涌足大2、3、4。你讲感情也已经起变化2、3。离开这停，要去倒市停别位大。离开我，将缘分切两半2、3、4。听讲你已经咪瑞咪嗦啦啦，瑞咪瑞咪嗦哆啦。听讲你已经结婚生囝，瑞咪瑞咪嗦哆啦。听讲你已经结婚生囝，搁一摆来。
听讲你已经结婚生囝3、4，哆哆哆啦啦啦嗦啦啦嗦啦瑞咪，哆哆哆啦哆啦。哆啦这2个呢，哆啦要快一点，然后停一下下，因为这里半拍嘛哈，然后再拉呢，哆哆哆啦哆哆哆啦啦哆啦啦，哎，这个哈，这个一拍呢哈，这个切分音就是这样。哆啦啦，好，从前面也连起来，哆哆哆啦啦嗦啦啦嗦瑞咪2、3，再一次，哆哆哆啦啦嗦啦啦嗦瑞咪2、3，祝你幸福是欺骗我的心肝，祝你幸福是欺骗我的心肝，再一次来。祝你幸福是欺骗我的心肝，2、3，拉咪拉2、3，迄一天，拉咪拉2、3，迄一天，嗦啦啦，嗦啦咪，嗦啦嗦咪咪。嗦啦咪啦嗦嗦咪咪，哎，我刚刚唱错了，嗦啦咪啦嗦嗦咪咪，行过庙口撞着啦，行过庙口撞着啦，行过庙口撞着啦，来迄一天，迄一天，行过庙口撞着啦，咪咪瑞。咪咪瑞，好，这个咪你的呢前半拍是休息，咪咪瑞，你已经，搁一摆来，你已经嗦嗦啦啦嗦，袂认得我，来，我们从你已经来，你已经袂认得我，搁一摆来。你已经袂认得我，好，来听讲啊，从副歌哎，这主歌的第2段来哈，来，听讲你已经结婚生囝3、4，祝你幸福是欺骗我的心肝2、3，迄一天。行过庙口撞着啦，你已经袂认得我。哎呀，这个女朋友都已经结婚生囝了吼，这个行过庙口撞着啦，你已经袂认得我，这是偌久的代志啊啦吼，竟然安尼啦吼。咪瑞，咪瑞，这里这个啊，这个前半拍休息一样，咪瑞瑞咪瑞咪咪啦，咪瑞瑞咪瑞咪咪啦，搁一摆，咪瑞瑞咪瑞咪咪啦，哎，这个拉呢有一个小小的转音在这里哈，请等一下唱狼的时候要带进来，这个，这个，哎，要前半拍要休息哈，来，这个王金的土海人。一个王金的土海人，好，这个迄一天来，1、2、3，迄一天，行过庙口撞着啦，你已经袂认得我2、3、4。一个王金的土海人，人只有一拍哈，来，赶快，迄一天来，迄一天2、3，行过庙口撞着啦，你已经袂认得我2、3，一个王金的土海人。我心碎，这里哆呢只有1/4拍好了，哆哆啦哆嗦哆啦啦哆啦，哆哆啦哆嗦哆啦啦哆啦，搁一摆来，哆哆啦哆
嗦嗦，哆啦啦哆啦。好，我们唱歌词来，心脆心痛心无意外，心要闭口音哦，来。我心脆心痛心无意外，我心脆心痛心无意外。二三，好，过来呢。啦嗦哆啦咪嗦啦嗦嗦咪，过一摆来。啦嗦哆啦咪嗦啦嗦嗦咪，二三停，过一摆来，孤单影来。啦嗦哆啦咪嗦啦嗦嗦咪，二三停，孤单影伫风中无人听，二三停，来孤单影来。孤单影伫风中无人听，二三停。好来，沧桑的身躯。瑞咪瑞哆瑞，啦啦嗦啦嗦咪瑞嗦咪，啦啦啦，为你这个要跳8度哦，瑞咪瑞哆瑞，啦啦嗦啦嗦咪瑞嗦咪，1、2、3、4，瑞咪瑞哆瑞。啦啦嗦啦嗦咪瑞嗦咪，沧桑的身躯，为你蓝片树也有。沧桑的身躯，为你蓝片树也有。好，来，我们从副歌来，我心脆来，1、2、3。我心脆心痛心无意外，孤单影伫风中无人听，二三休息，沧桑的身躯，为你蓝片树也有。这个为你就要特别的注意，啦啦，要跳8度啦，来，哆啦啦。哆啦哆啦嗦二三，哆啦啦，哆啦哆啦嗦二三，天为父，海做厝二三，天为父，海做厝二三，啦啦嗦哆啦，啦啦嗦哆啦。啦啦嗦哆啦，可是这里还有一拍哦，所以这个拉呢，整卡这个卡呢有1拍半来，你回来整卡，你回来整卡，哆哆啦嗦咪二三，啦啦嗦啦哆，哆哆啦嗦咪二三。你回来床骹，到底是找啥人？过一摆来，1、2、3。你回来床骹，到底是找啥人？好，我已经也是一样，这一拍是4连音，但是第一个音要休息，所以啦啦嗦，啦啦嗦啊，那啦哆啦后面要接啦哆啦。1、2、3，啦啦嗦啦哆啦啦哆啦哆啦嗦嗦啦嗦咪，过一摆来，啦啦嗦啦哆啦啦哆啦哆啦嗦嗦啦嗦咪，过一摆来，啦啦嗦啦哆啦啦哆啦哆啦嗦嗦啦嗦咪，停。我已经清楚也知影，我已经清楚也知影。我已经清楚也知影，主角不是我。过一摆来，一起连起来来。我已经清楚也知影，主角不是我。好，我们从天为父来，天为父，海做厝二三。你回来床骹，到底是找啥人？
我已经清楚也知影，主角毋是我。停。瑞咪瑞咪瑞，哆啦啦哆啦啦啦。瑞咪瑞咪瑞，哆啦啦哆啦啦啦。风中的海岸，淡薄心中的船只。风中的海岸，淡薄心中的船只。嗦啦嗦嗦嗦嗦嗦，嗦啦嗦嗦嗦。痴心的灯塔，痴心的灯塔。痴心的灯塔，这个心要闭口哦，好，后面这一句呢，游玩的家的游，请要停半拍。痴心的灯塔，嗦咪嗦咪啦，嗦啦嗦嗦嗦，嗦咪嗦咪啦，2、3、4。痴心的灯塔，游玩的家，2、3、4。最后一个音是拉啊，我们刚刚说它是 D minor 啊，是一个这个小调啊 minor 的歌曲，为什么呢？因为最后一个音是拉啊的，果然呐哈。好，我们唱到这里，第一遍就唱完了哈。来，我们看一下这边哈，第一遍唱完之后呢，后面要节奏6小节，1、2、3、4，2、2、3、4、7、6、5、2、3、4、6、2、3、4啊，然后要反复从头吗？看一下。不是呢，从那个听讲你已经这里的哈，然后反复一直又唱到最后面的多呢，痴心的灯塔，游玩的啊，这个第二遍呢要跳这里啊，高帽子加2停，我心吹心听这边呢，他写的要突扣打，我们看一下扣打在哪里？在这里就是要到副歌啦，把副歌又再唱一遍这样子哈，然后呢唱到副歌呢，就第3遍了，对不对哈？再就唱到这里，痴心的灯塔，游玩的加2、3、4，就这首歌就结束了。所以呢，全曲演唱2遍半。第一遍已经唱完了，我们来唱后面的第2遍和第3遍。第2遍的都的加主歌的第2段1、2、3、4。听讲你已经结婚生囝，3、4。祝你幸福是欺骗我的心肝，2、3。迄一天，行过庙口撞着啦，你已经袂认得我。一个忘情的土海人，我心碎心痛心无依我，孤单影伫风中无人听，2、3停，沧桑的身躯为你南片秋夜雨，天为父海做厝，2、3。你转来转脚，斗找一找啥人？我已经清楚也知影，主角毋是我。停，风中的海岸，淡薄心中的船只。痴心的灯塔，游玩伫这，2、3。我心碎心痛心无依我，孤单影伫风中无人听，2、3、4。沧桑的身躯为你南片秋夜雨，天为父海做厝，2、3。你转来转脚，到底是找啥人？我已经清楚也知影，主角毋是我。
风中的海花，淡薄心中的春遮。痴心的灯塔犹原伫遮。停，这首《王金托海人》给大家介绍到这边2遍半就唱完了这是杨泽的新歌，很好听来，欢迎大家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来跟我们一起学唱这首歌来订阅按赞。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